自家兄弟明白受住疫情的影响，很多人都回不到内地睇楼嘅。我哋会继续制作不同的楼盘影片，俾大家了解更多。而最近嘅发展商都制定相关措施，除了可以俾你遥距落预留金之外，亦都提供了较多的优惠。假如你想了解呢个操作的更多资讯，你可以 cap 我哋影片下方的 WhatsApp 连结，查询不同的问题和意见，了解遥距操作的细节以及发展商提供的优惠。我哋希望无论喺咩情况之下都能够帮到大家，期望大家之后都能够继续支持我哋。如果未订阅我们的频道的，可以现在订阅埋，按埋隔离个钟仔，那就不会错过啲影片了。另外也可以上我们 Facebook 咧，俾个 like 我哋，那就可以在 Facebook 里面看到我们的最新资讯了。大家好，今次咧会带大家去到深圳的光明新区，就介绍一个咧已经接近卖晒的楼盘。楼盘名咧就叫做勤盛达正大城。点解一个就嚟卖晒的楼盘，我都刻意会去介绍呢？因为咧我想借题发挥。其实早在之前的一段时间都有一些观众私下跟我们讲过，可能他是买了一些湾区里面，譬如说中山、珠海以至到惠州的一些业主来的，就说其实他就不是很满意有一位的培训导师经常就说湾区里面很多地方都不值得投资的，特别可能是横琴这些地方是没有升值力的，而他又经常会说深圳这边才是最有价值的投资地点。咁呢位观众咧，就想我哋就住呢一位导师所讲嘅嘢咧，回应一下。因为佢见我哋咧，经常都有介绍湾区里边唔同嘅城市同埋唔同嘅楼盘啦。咁所以佢觉得咧，其实唔会话净系得深圳先至会升嘅。理论上咧，成个大湾区各有升值潜力。咁其实首先咧，我哋呢一边咧想讲一讲，我哋每一件事嘅回应咧，应该嚟讲都系针对翻件事，就唔系针对某一个人或者某一个 YouTuber 嘅。至於你話深圳呢邊其實係咪個升值力特別高呢？嗱，其實我哋首先咧都認同深圳呢邊咧係有一個比較大嘅潛力。呢個潛力咧就係深圳呢個城市係一個好經濟型嘅城市，同香港咧亦都係接近嘅。加上佢嘅外來人口咧，亦都係不斷有遷入嘅。同時間對於一個住屋嘅需求咧，亦都係每一年增加緊嘅。所以佢喺未來嘅一段時間咧，房價嘅走勢係似過去二三十年嘅香港咧，亦都係非常之有可能嘅。但至于会不会因为这样就说湾区里面其他的城市是不值得投资，甚至乎不会升呢，或者不应该买呢？我们当然会有我们的看法啦，但是我们的看法呢就不是现在这里马上讲你知啦，我一路介绍这个楼盘一路再讲你知。勤盛达正大城是位于深圳市的光明新区玉堂街道的，也就是简单地说是光明新区里面的南部位置。楼盘亦都自称是一个87万平方米的名校学府大城，大家亦都可以看到它的外观是物质质得很紧要的，有点像香港现在部分的新屋苑。正大城，这个楼都已经起了出来了，哇，好密啊，堡垒咁啊！项目亦都算是有自己的楼吧的，咁我问过保安咧，呢架车就冇指定去边个店嘅，系随住业主自己申请去边度嘅。简单讲，应该是类似 call 车的服务咯。坦白讲，行入去嘅销售中心咧，系搭建形式嘅呢一部分咧，就唔算好 grand 嘅啫。楼盘咧一共分咗四期，而家已经系卖紧第三期嘅货嚟噶啦。咁几时推出第四期咧？暂时系未知嘅。如果真系有兴趣嘅，就要等啦。嗱，刚才都提过啦，楼盘咧系处于成个光明新区嘅核心位置南部，距离光明城嘅高铁站咧，大概系十零分钟嘅车程。而目前喺光明呢边起紧嘅地铁六号线有一个长浸站。亦都係相對比較近住我哋呢一個嘅勤盛達正大城嘅。呢個地鐵嘅六號線咧，原先就話2020年嘅五月份會通車嘅，咁而家好明顯就吞遲咗啦。不過喺官方嘅説法嚟講咧，亦都係即將通車嘅。呢啲水晶體全部都係樓嚟。可想而知，現時喺寸土尺金嘅深圳起出嚟嘅新樓會有幾密啦。之前都提過大家啦，入去銷售中心參觀咧，除咗睇模型等等之外咧，記得望下啲證件，包括唔證同埋預售證等等嘅文件。咁發展商都展示咗樓盤嘅好多優勢啦，我就唔逐項去講啦。我就想講最簡單嘅一樣嘢，地鐵就嚟起好，其實咧呢一邊嘅樓價咧最近亦都升咗一陣嘅。咁呢個係叫做地鐵嘅三部曲啦，包括規劃、動工、落成，每到一個階段咧，基本上嗰邊嘅樓價都有機會升一陣嘅。
在規劃圖也可以看到，基本上一二三期即是靠右手邊那三個板塊的樓都賣完了，現在接下來未來會開售剩下第四期而已，最買這兩個圖上面最右邊的卡 就叫做起了出來了，現在只有那座是公園，但這兩棟就是賣完了，我呢度都卖埋添啊！哦，几快手！了解晒啲基本资料之后咧，我哋可以正式开始去睇楼啦。我哋先嚟睇一个108方偷积偷得好劲嘅示范摊位。行入去，你先会见到一个好开阔嘅客厅。咁唔会有三角形噶嘛？厨房比例小喎，呢个呢一间系主人套房，连埋个洗手间套厕嘅。坦白讲，空间就唔算好大，不过佢都仲肯放翻个衣柜喺度。大家都知啦，最近我睇嘅中山珠海楼盘咧，其实好多时已经连个衣柜咧都搣走埋噶啦，咁样令你个感觉空间感会大啲啊嘛。套厕呢个空间感亦都唔错嘅，洗面盘嗰度个装修我觉得都 OK， 唯一咧就个企缸位咧咁样四四方方咧就有些小老土嘅。望翻过去客厅呢一个露台位咧，其实都相当大啊！你几时有见过咁大个露台啊？个露台都够晒大，呢个空间嗱一。条路通三间房一个洗手间，嗱坦白讲啊，同样系一个企缸，我觉得呢一个设计咧就冇咁老土嘅。头先主人房个套厕咧就会比较老土啲。再过埋嚟呢一边就有间细嘅睡房，咁以呢个空间嚟计咧，大部分人都会做一个书房就算噶啦。因为露台嚟嘅，由呢间房通出嚟。呢个空间咧，我会觉得似系一间房中房，但实际上佢系一个露台仔嚟嘅。我其实就唔系一间房啦，纯粹一个士多房买下嘢就到。不过正常都可以将呢度都打穿过，咁就可以同外面嗰个露台位接埋一齐。最后咧，俾大家望多一次成个客厅嘅感觉。第二间侍卫咧就系70多平方米做咗三房嘅间隔。哇，个厅咁大嘅70多方米，我行入去嘅时候都唔敢相信呢个单位嘅面积只系77方。77方个厅咁大，呢啲咧就系所谓嘅空间魔术师不断咁偷积俾你用。好大，系啊，系嘛，好夸张啊个厅。接下来嘅时间咧，我就唔打算顺住个侍卫继续讲啦，我就想讲翻今日想讲嘅话题。到底整个湾区入面是不是只有深圳楼是最有投资价值最值得买呢？首先一样东西，我们是承认深圳楼是具有好像香港这样的经济力的推动，楼价是比较上稳阵硬正，也都是持续是会升值的。若然有人说要在大湾区入面买一个物业收租好的，其实我们都偏向建议它是买回深圳或者广州这些城市的，毕竟咧系对于个租住嘅需求咧系最大的。呢两间房都大，77方都叫做几善用啲空间。不呢间房就暗啲，个窗会欣赏多次呢一个客厅，真系好大。当然啦，前提系要嗰个人咧系接受到深圳同广州嘅楼价先啊。最后呢个88方嘅单位咧，我就唔作介绍啦，大家可以慢慢睇。我就想继续头先嘅话题啦。刚才提了，想买一个好租的地方的确可以考虑深圳这类城市的，但首先你要接受到它的楼价。而很多时候我们一些观众或者客户的查询我们专员的时候，他可能想初步了解深圳，而本身他对深圳可能真的不太熟的，即使我们的专员是介绍一些30,000多元一方去到50,000元一方，在深圳来说已经其实算是比较平价的单位都好了，他们可能往往都会觉得，哇，如果这个价钱要我拿几百万出来，不如我在香港买一套开放式的单位收租好过啦。咁呢个系事实嚟嘅，而呢一样嘢亦都翻翻嚟我哋点解湾区里边其他城市其实亦都值得考虑。一个好重要嘅嘢就系性价比，性价比反映翻你层楼值唔值得去买，你有冇咁嘅条件去买嘅。再加上我哋知道咧，好多嘅观众其实考虑买珠海、中山、惠阳等等嘅地区咧，
除了是一个投资的想法之外，也都会是关系到自己将来退休或者现在度假上去住一下的。而这些相对可能百零两百万内的价钱也都是适合他们，也都可以给到这个价钱之下享有一个比较优质的环境，这一些对他来说都很重要的。我就拿这个正大城的楼盘去讲，大家刚才都见到的外观呢，这楼是密到不得了的。如果你是一个自己用来度假之类的一个生活的居所的话呢，其实不是那么理想的。白啲讲，就是住返香港咁高密度屋苑嘅感觉。当加入埋呢啲嘅因素之后，如果有人同你讲都淨係只可以买深圳，深圳具有投资价值，深圳係大蓝筹等等呢，我就觉得佢冇考虑到每一个人嘅需要，亦都冇考虑到呢，唔係每一个人都有能力呢攞四五百万或以上嘅价钱出嚟买一套深圳楼投资或者度假之用嘅。我打个譬如啊，好多人都知道九龙站、山顶、深水湾、赤柱的地段是好的，是一些传统或者叫新式的豪宅地段的。甚至乎你可以说住在这些地段的人呢，整体来说都是高端一点的，可能有车不止一部，可能是讲紧两部，甚至乎有司机。但是是不是说只是得这些地段的楼才值得买呢？一些非一线的大型屋苑，譬如说美孚新村、嘉湖山庄、丽港城等等，跟这些豪宅地段可能在价值上是没得比的。咁唔可以话人哋唔可以买美孚新村或者丽港城噶嘛？所以如果有人嘅口中只系觉得深圳先值得买嘅话咧，我觉得就等于有一啲比较上有钱嘅人同一啲相对冇咁有钱嘅人表达，如果要买香港就净系得九龙站啦、山顶啦、深水湾、赤柱呢啲先至系住得人嘅。咁你要考虑一下，唔系人人都买到呢啲地段噶嘛？最紧要系揾到适合自己嘅嘢。又换另外一个角度讲啦。即使他是一个亿万的富翁，但是呢他又不考虑住在上述一些豪宅的地段，他就是喜欢住在西贡的村屋以至到新界北的村屋，都是一种选择来的。我觉得不可以因为这样就说人家的选择错了，又或者是这个投资是错误的。另外如果是关于投资价值的问题呢，大家如果是熟这五至十年大湾区里面中山、珠海、惠阳等等的城市的升幅呢，其实如果你找对的时间点呢，仍然是令到你大赚的。我举个例，在2016年的年头你买入某一个中山或者珠海的单位，去到2017年的年中，很多人的物业已经是升了一倍了。而在同一个时间里面，你在深圳很难买一个物业是可以令到你升一倍的。所以都是一句话，最近要买到适合自己的物业，而不是一个必赚又或者是叫必须买的物业。加上正如我们开头所强调，深圳楼够硬净会升值，我们是认同的。但是我们的观点里面就不认为深圳是你唯一的选择这一类的看法。再次强调，本集的内容回应完全是针对事而不是针对人的，欢迎大家理性讨论。就着今集的内容，如果你有什么意见的，欢迎留言跟我们谈谈。另外，如果关于今日介绍这个楼盘，你想等第四期开售的时候去购买或者去看看，欢迎大家可以透过影片下方的联络电话跟我们的专员沟通了先。目前正大城的三期货尾约莫是50,000的单价左右。最后提多次，未订阅我们的朋友可以现在订阅完，按旁边的钟仔，那就不会错过我们任何的影片了。下条影片见，拜拜。